嗨，大家好。最近中印边境冲突加剧，各种消息满天飞。自6月有20多名印度士兵丧生后，又出现了1975年以来的首次枪声，似乎中印之战一触即发。那么今天我们就来更新一下中印边境最新的形势。首先，歼20进驻和田。和田这个地方，多数非新疆的观众可能不太熟悉。我记得之前在谈新疆历史的3部曲时提到过，在西域存在一个千年佛国，它的名字叫做于田。没错，当今的和田地区就是那个于田。此地在清初时改于田为和田，又在1959年改和田为和田。现在的和田地理位置极为重要，西南至喀拉昆仑山，并与印巴争议之地克什米尔接壤。中印边界冲突的西段就位于这个地方，而其中的和田机场距离中印边境的拉达克地区只有300公里。由此可见，和田的战略地位极为关键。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当中印边界冲突愈演愈烈的时候，中国第5代隐形战机歼20入驻新疆和田机场的原因了。如图，这里就是和田地区，而和田机场正是位于和田市区以南12公里处。我们将地图放大来看一下这个机场，看能否找到歼20。这是社交媒体上被大量转载的一张卫星拍到的图片，图中可以清晰地看到机场上停着2架歼20。那么这是哪里呢？我们注意到图中左下角和右上角2个顶部为蓝色的建筑，以此作为参考点，我在和田机场找到了这个位置，刚好就位于机场中线的左边一点。我们将地图放大，找到了2个蓝色建筑物，但是歼20却并不在这里。2个原因，一个是我现在用的谷歌地图并不是最新卫星拍摄的版本，所以歼20当然不会在那儿。另一个，即便歼20确实在过那里，也不可能一直停在那儿让卫星拍摄，早就开进附近的机库了。我觉得这2个原因都是有可能的，而歼20现身和田机场的消息，中国官方也没有辟谣，所以歼20确实是来了，但至于是2架、4架还是6架，实属机密，我们就不得而知了。那么看不到歼20，我们再来看一下和田机场还停着哪些飞机。我们继续来到机场的最西边，这里看到了非常壮观的一幕，停了一排的飞机，而且可以肯定的是，这些都不是民航客机，而是战斗机。大致数了一下，左边的机型6架，右边共13架。我们仔细观察这些飞机，你会发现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现象。我们再将地图放大，看到每架飞机的前面都是红色，这是什么情况？难道是不同的涂装吗？并不是，这实际上是一块红色的布，将飞机驾驶舱的部分遮盖了起来。我们可以清晰地看到，这2架飞机上面的红色遮布就被拿了下来。那么为什么要遮一块布呢？难道是为了怕被卫星拍摄吗？并不是，间谍卫星还真的没有那种精度能看清驾驶舱里的细节。其实主要原因是太阳长时间的照射会导致密闭空间温度急剧升高，会加快线路老化、电子元器件寿命缩短、液晶屏保护色变色等等一系列问题。更何况新疆南部地靠沙漠，全年太阳直射的时间又很长，所以盖一块不透明的布是最简单的保护方法。这也是战斗机的保养中必不可少的一个环节。那么这么多战斗机，它们都是什么机型呢？左边的6架比较明显，从摘掉遮布的2架来看，明显看到驾驶舱后面有2个凸起，这是歼82的高精图，两侧凸起的进气口也是与歼7和歼8最大的不同，所以左边的6架应该就是歼82了。再来看右边的13架，长度翼展几乎一样，应该是同一机型，但到底是哪款呢？从外形上看，不像是成飞的机型，应该出自沈飞，而歼15有压翼，率先排除。那到底是歼11B 还是歼16呢？我们知道两者的区别是，歼16是多用途战机，而且是双座，但歼11B 也有一款双座型号为歼11BS，但数量较少。另外，歼16由于安装了有源相控制雷达，机头没有安装空速管，而歼11则是有空速管的。但是以谷歌地图民用版本这种分辨率，我眼睛看瞎了也看不清这飞机到底有没有空速管，也看不出是单座还是双座，只能大胆猜测一下了。疑似部署的数量这么多，再考虑到中印当前对峙局面的战术运用，歼11B的可能性最大。另外，这13架歼11B里有2个跟其他不太一样，它们整个机身都被防护布所遮挡，这是为什么呢？关于这一点，我们稍后再讲。接下来我们再来到机场的东侧，靠中间的位置，右边几架很明显为民航客机，而左边4架就有意思了。我们把地图放大，这4架当中，右边2个非常明显的，机身上方顶了个大圆盘，明显就是预警机，而且请注意，它所使用的发动机看起来是涡桨发动机。那这2架预警机应该就是空警500没有错了，因为空警2000的涡扇发动机长这样，而空警200
背着的是个平衡木。那左边2架是什么呢？考虑到空警500是基于运8、运9平台研制而来，而图片中4架飞机大小一致，所以应该就是运8或者运9了。关于预警机，我们抽时间再来专门做一期视频介绍。接下来地图再往右，我们看到齐刷刷的又有了13架的歼11，左右各13架还蛮对称的，加起来一共是26架。为什么是26架呢？我们知道美军一个战斗机中队为26架，而中国一般为24架。另外2架作为临时战备补充，应该就是刚才在机场西侧看到的用红布全部遮盖的那2架了。再来到这个机场的最东边，还有一个停机坪，这边停了色彩斑斓的27架红色战机。这个红色可不像盖了什么红布，而是整个机身被漆成了这个颜色。这会是无人机吗？无人机要去别人家搞事情，弄成这么个颜色，是怕人看不到吗？明显不是。从外形来看，39型的一身应该就是歼7了。至于为什么被漆成红色，考虑到歼7作为上世纪60年代的机型，执行任务已然难堪大用，最大的用处应该就是靶机了。当然，这种粉红色的靶机不仅仅只出现在和田，新疆多个机场都有它的身影，比如喀什机场的某个角落里，你依然能够找到。好，和田机场说了这么多，这会不会泄露军事机密给印度呢？其实不会，谷歌地图就算把中国的军用机场拍得再清楚，印度也不敢进来，这跟越境碰瓷完全是两码事。难道要两国正式开战吗？就好像前几天有消息传出，解放军占领了班公湖南岸印度的楚舒勒机场，这一听就是个假消息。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近期的热点班公错。之前6月份中印冲突，印度死了20来人，是发生在加勒万河谷地区。之前视频已经给大家做了详细介绍。而这次鸣枪是发生在班公错湖。这幅图是之前给大家设过的一幅图，大家可以清晰地看到班公湖北岸的8个手指，其中经过 F4 是中印双方的实际控制线，蓝线经过中国的西里扎普，绿线驻扎着中国的边防连。1962年，印度曾经蚕食到绿线，后被我军反击，退至 F4 西侧，而绿线同时也为印度的主张线。我们再来复习一下之前给大家介绍过的3条线：传统线、主张线、实控线。最左边黄线为中印传统自然分界线喜马拉雅山脉，而后经过历史变迁，到了近代，传统线变为蓝色的喀拉昆仑山脉。中国巴基斯坦便是以此为基础划定边界，也是中国现在的主张线。红色为当前的实控线 LAC， 绿色为印度的主张线，即之前提过的约翰逊线。而无耻的谷歌地图却将印度的主张线和实控线之间的部分划成了争议地区，而默认 LAC 以西全都是印度领土了。既然都是主张线，那就应该把蓝线和绿线之间的部分划为争议未定才公平吧？印度不要脸就算了，你谷歌地图也跟着不要脸吗？看来谷歌进不了中国是有原因的。这样，中国的阿克塞钦地区就变成了地图中的这个样子，像一个蝌蚪，而它的尾巴刚好就经过这次发生冲突事件的班公湖南岸。我们再回到班公湖，右边的绿线就是印度的主张线，中方已牢牢将印度锁在实控线 F4 以西，这是班公湖的北岸。而这次鸣枪是发生在南岸。我们来到南岸，注意到班公湖南边还有一个湖，叫做曼东错。如图可见，曼东错是位于 F4 以下实控线 LAC 东边中国一侧，换句话说是中国的内错，也就是内湖。但谷歌地图却从中间画了一条曲线，也就是上面提到的印度主张线，将曼东错一分为2，这样谷歌地图就硬生生地将中国的内湖变为界湖，而印度也以此为据，这次终于向着他们的主张线前进了。最近的9月7日发生鸣枪的地点叫做神炮山，在哪里呢？就在图中蓝圈内的阿印8号，而在阿印8号右侧有个热钦山谷，顺着热钦山谷一直向南到实控线的地方叫做热钦山口。前几天的新闻中，印度士兵就在这个山口越界并触雷身亡。除此之外，我们顺着地图再向北，来到曼东湖以北、班公湖以南的地方。之前8月31日的新闻中出现了2个顶，一个叫做头盔顶，另一个叫黑顶。如图可见，这2座山的顶峰都在实控线中国一侧。这次印度一跃而过，先占了头盔顶，而后顺着头盔顶摸到了黑顶。这座 Black Top 黑顶是个制高点，占据这里就可以俯瞰中印双方多个驻军点，战略位置非常重要。为什么呢？我们来到黑顶南边曼东错西岸，这里驻扎了中国的哨所，叫普洱楚边防站。
这里就是之前举行中印两国首轮中将级别会晤的地方。而我们顺着营地一直向西，穿过实控线，就能看到印方一个很大的营地，而它的旁边就是刚才提到的楚楚勒机场。当然，它并没有被解放军占据。而这座机场，谷歌地图会拍到如新疆和田机场一样的各种飞机吗？还真的没有。这里黑漆漆的，除了跑道以外，连根毛都没有。那么，如果谷歌地图看不到，哪里能看到呢？那就是刚才提到的黑顶制高点了。占据这里，就可以洞察楚楚勒机场的一举一动。如图可见，登上黑顶向南俯瞰，中印两国的营地和楚楚勒机场将全部映入眼帘。而望向西边，整个楚楚勒也在监控之下。再向北边的班公湖望去，从手指1到手指8，包括湖中的风吹草动，站在黑顶都一览无余。可见班公错南岸的黑顶，这乃兵家必争之地。幸运的是，它位于中国一侧，这就是为什么印度越界一定要率先占据这里的原因了。印度作为一个大国，它当然要从自己的利益出发，但龙象之争，最终谁能够获利呢？我想，既不是中国，也不会是印度，美国才是。美国是乐见印度不停的越界和挑衅的。从另一个角度讲，印度也正是利用了其他国家对自己的利用。但我们知道，大国博弈要如何出牌，是建立在对自己利益的计算和取舍的，不存在没有成本和付出的选择。所以，印度最终将走向何处，将取决于其决策层的计算和最终判断了。我们一起拭目以待吧。好，本期视频就是给大家介绍了一下近期中印边境爆发激烈冲突的地点和紧张局势。而就在9月11日，中国外交部长王毅同印度外交部长苏杰生在莫斯科会面后，发表了联合新闻稿，并达成5点共识。我也希望双方能够保持克制，回到各自实控线一方，让边境重回和平和安定。好，那本期视频我们就录到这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